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穆尼法，今年33岁，来自菲律宾，目前已经在台湾工作6年了。我在日光担任作业员，现在是在KCE上机上班，已经3年了。我的第一份黑夜是在桃园工作，3年黑夜期满后。我决定转调到日光工作，因为我知道日光是一间非常有名的公司，能在这里工作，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好的机会。当时是疫情期间，可以自己在台湾转换工作，所以我抓住了这个机会。希望能学到更多的经验和技能。我有3个孩子，2个女儿和1个儿子。当初，我做了一个重要的决定，离开家乡菲律宾，来到台湾工作。我希望能够给我的孩子更好的生活条件，让他们能够顺利上学读书。我有一个梦想，就是在家乡盖一间属于我们的房子。所以，这几年我非常努力的工作，认真赚钱、存钱，为了实现这些目标而努力。